接下来我们又要给大家带来一个在挑战不可能舞台上非常经典的挑战项目——平衡挑战。让我们掌声有请挑战者出场。你好，小蔡老师好，欢迎欢迎。大家好，我是田瑞，我来自于宁夏。哦，宁夏。宁夏。今年多大年纪？33岁。33岁，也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平衡者。接触这个东西，就是因为看到我们节目的平衡项目，才开始对这个东西产生的兴趣。那时间不长啊，大概3年的时间吧。2、3年。3年。对。那你是一个人完成吗？这个挑战项目？不，今天其实我要和几位从未接触过平衡的搭档一起完成，这也是我今天挑战的难点之一。哇！那接下来我们掌声把他们请上来吧，掌声有请我们挑战者的搭档上场。欢迎四位，欢迎四位。主持人好，嘉宾老师好，我叫张家鹏，来自青岛，很高兴来到挑战不可能的现场。这几位都是我的同事们，今天是由我们与田瑞老师一起来完成这次挑战。我们首先还是有请我们现场的挑战助理为我们上道具。请听挑战规则。在5米的高空中，有一根10米长的钢丝，挑战者需要在这根钢丝上平衡第1台洗衣机。随后，洗衣机的下方会悬挂一个直径1.8米的金属环。挑战者需要在金属环内再平衡第2台洗衣机。2台洗衣机平衡完毕后，平衡系统要保持10秒不倒，才算挑战成功。挑战者只有1次挑战机会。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我宣布洗衣机平衡挑战开始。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洗衣机通电，让它运转起来。动的。所以你要平衡的还不是一个完全静止的物体，它里面有一部分是在运转的。对。哇。哎，好，开始旋转了。大家看到里面的气球已经跟着这个转筒开始旋转，速度还挺快的。好，吊点可以把洗衣机升起来了。我看过很多平衡挑战，连个小小的东西我们都很难找到一个平衡点。一个洗衣机太大了，而且在旋转的当中，你要找一个平衡点不容易。好，停！这个是一个双重的悬浮平衡系统，它分为上下2个不同的平衡体，它们相互关联、相互制衡。如果有一方不稳定，另一方就会倒塌。这是我从来未尝试过的。平衡挑战呢，就是需要最小的震动，有稍微大的震动呢，就会导致这次挑战失败。这是在安装什么？这是在安装一个吊环，还有我们要把这台洗衣机的电连到下面，给那台洗衣机通电。哦，我明白了。所以下面这个吊环和上面这个洗衣机实际上是通过2根钢索的形式连接在一块儿。对，吊点可以下降了。好，平台下降。
之前无论是在空中悬挂的画框也好，甚至是像上一季有3个臂的那个平衡台也好，它不管怎么样，它是一个刚性的平台。但是我们今天看到钢丝，它是会随着你往上增加重量而变得有弹性。平台下降，降，好，平台降一下，现在可以把这个吊点松下来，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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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这个挑战它分为2个部分，上面这个部分是在钢丝上面完成的。我们都见过人走钢丝，但是洗衣机放在钢丝上面，它是不会自己找平衡的。我必须要找到它跟钢丝最完美的契合点。田瑞，这个非常难。因为钢丝一直在晃，田瑞现在仍然还没有完全找到这个洗衣机的平衡点。洗衣机要么就往前，要么就往后。因为毕竟它的分量还是摆在那儿，没有那么好找到。而且里面一直在转动。帮我稳一下，稳一下这个。这个洗衣机的重量使这条非常坚硬的钢丝变得非常的柔软，我每调整一次，它都会上下起伏。在整个柔性系统中进行这样的平衡，我完全找不到它的着力点，比我想象中的要困难很多。稳一下，稳一下，稳一下。田瑞，这个非常难，因为钢丝一直在晃。由于钢丝的柔软性，第一台洗衣机的平衡迟迟未能完成，时间已经过去了10分钟。田瑞一直在寻找平衡的机会，他能完成第一台洗衣机的平衡吗？哎，好像找到了。哇，平台可以降了，上半部分我已经完成了。好，我们看到田瑞现在已经松开双手，但是洗衣机稳稳地停留在了钢丝上。他的第一个平衡的目标基本完成，但是不要着急。因为接下来他在平衡下面这台洗衣机的时候，稍有不慎，就会把上面这个洗衣机的平衡状态破坏掉。所以他还很有可能待会儿还要回去再重新弄，这个是非常难的。上面的平衡现在非常脆弱，随时可能会被打破。所以我们看到它中间那一根绳子并没解开，现在。对。向前，向前。
现在田瑞在再往前一点点再有5，刹车，好带着两位可以了。我们上面先稳住，我们把这台洗衣机通了电放上去。好，上面两位先辅助这个洗衣机的平稳状态。底下这个洗衣机现在也启动了。那钢环有多宽啊？钢环的宽度大概是10公分左右。10公分左右。对，等一下啊！好，慢一点，好，放上。哦，稍微帮我。但它下面，它只平衡洗衣机的一个角。哦，等一下，左边抬一下。你那边抬高点，抬高点。好，松手了。好，松手吧。它不是像上面那样把洗衣机平着放的。这困难就大一点。对。这平衡挑战要找一个平衡点不容易。假如下边的动了，上面自然就会掉下来，所以困难增加了。上面准备好了吗？吊点降一点。好，停。上面这个洗衣机已经完全是依靠它自身的重力。你们两个松手吧，松手我自己来。抓住了，上面调一下。哇，这个特别难。困难大了啊！这个特别难。我起先以为它平放在这个没有款里。好，你们两个可以松手了，我自己找一下它的重心。这个洗衣机的重量是靠一个人根本就调整不过来的，所以说我要和上面的搭档一块儿控制好它的力度，这个范围必须控制得非常精准，如果有丝毫的误差的话，都会导致上面那台洗衣机掉落。我们上面现在可以吗？可以吗？
可以，可以你们两个先不要扶这个圈儿，松手，松手。上面可以吗？上面可以吗？好。你帮我看一下这个线直了吗？可以。可以，平台就撤走吧。上面松手了吗？哦，上面2位已经松开双手。平台撤走，最后一道工序就是田瑞要完成下面这个洗衣机平衡点的寻找。钢丝和下面这个圆环这2个连在一块儿，这条钢丝在平衡下面这台洗衣机，每动一下它都会向下坠一下，这个坠的这个力就会破坏我已经找到的平衡点，我要从头再来过，必须要在这个向下坠的这个力还有自己的平衡点同时完成的时候才能挑战成功。长时间的操作加上机器的重量，消耗了挑战者大量的体能。已经完成第1台洗衣机平衡搭建的田瑞，能够克服困难，挑战成功吗？现在上面的洗衣机是完全依靠自身的重力站在钢丝上。主持人，我已经找到了。你已经找到了吗？我可以。在你松开双手之后，我们就计时10秒。好的。10、9、8、7、6、5、4、3、2，挑战成功！漂亮！我们可以上去看一看吗？可以。可以。哦。谢谢，谢谢，谢谢。掌声送给我们4位特殊的挑战助理，谢谢4位，谢谢，辛苦了，也再次祝贺田瑞挑战成功。我想问一下田瑞，因为你练这个平衡的时间并不是很长，也就3年多的时间，你觉得你从中获得了些什么？其实，在没做这件事之前呢，我这个人比较急躁，没有耐心。但是通过长时间的练习，我发现这个事儿急不来，对我的性格有很大的改变。当我完成这项挑战之后，我发现，那一刻非常的满足。对。这件事儿，我只是想告诉大家，做人不能做钻牛角尖的人，但是做事儿一定要有钻牛角尖的精神。只要专心致志的，就一定可以达成目标。就像我们身边的这几位产业工人一样，我相信他们一定有这样的感受。通过跟田瑞的接触，从田瑞身上看到很多优点，就是专注、细致、耐心。其实这种专注、细致、耐心的精神，也是我们一线工人在工作过程中所必须具备的一种精神。我认为这种精神其实就是一种工匠精神，只有保持住这种工匠精神，才能生产出如此优质的产品，让用户满意。遍布世界的中国制造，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里边是会被贴上低端和廉价的标签的，而这几十年来，恰恰是在我们中国制造背后的每一位工程师、每一位技术人员的不懈努力下，精益求精、孜孜不倦，不仅撕掉了这样的标签，我们还朝着尖端领域在攻池略地，这是非常了不起的。所以要祝贺田瑞今天的挑战成功，更要为我们的中国制造加油。对于田瑞能否进入今天的荣誉殿堂，我的回答是能。有请田瑞和我们几位技术人员共同步入今天的荣誉殿堂。